你感染了吧？我妈把那腊肉粽子都叫我吃了，吃的光越还恶心，我还见不我吃着它。你长本事了，你不怕挨打吗？你不要坑你，挨打也得吃了。这不关我的事啊，你别跟他说啊。Later。今天吃个粽子吧。咦，我不吃，我讲吃了呗。吃个吧。谁讲吃了呗？我吃下去。水呗，你我可怜个啥样？你给我粽子吧，你缺心眼吧你？吃个吧，对，不好吃。咱俩这两天辛苦了，包粽子吃个吧。你有毛病吗？你早叫我吃粽子算了。你包腊肉酱吃都吃了，自己包的粽子吃。不吃。我的妈呀！